紧张又精彩的游泳竞赛即将开始，大家准备好了没有啊？互相上下，其他各队的选手们加油哦！第三
的状态。现在每队的最后一棒选手就预备问制。好了，比赛即将进行到最刺激的部分了。我们第三道选手目前领先我们最后一棒的选手，头上都有戴红色的泳帽，可以看到是我们第三道的选手目前领先。第三道是我们的海军中翼队，以及我们第四道宪兵忠贞队，第五道陆军忠诚队的最后一棒选手。首先抵达终点的是海军中翼队，接着抵达的是陆军忠诚队及宪兵忠贞队，分别获得2、3名。现在即将抵达终点的是第六水道的空军忠勇队，然后是第七水道的联勤中勤队，最后是第二水道的后备中